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虽然即阵市面上有真正侪款的抠刀，就是砍仔，品质甲功能拢真正好。咱有时阵想要趣味来做一项细项的物件，或者是修理厝内面的家具，可能因为袂晓用、无下用，或者是毋甘咧用，所以无一定会摕迄种高级的抠刀来使用。若是家己会晓动手做一寡工具，是下手而且甘咧使用的，应该是袂歹才对。咱今仔日要来介绍家己动手来做简单的抠刀，有平抠刀，有小范围大约5mm以下可以调整45度倒角的抠刀，甲大范围大约10mm以下可以调整这个45度倒角抠刀。甲大约 R3的圆角抠刀，继续咱就来甲看落去。
以上咱家己所做的考导就完成咯。试用的结果还算顺手好用，这就是下手甘咧使用的小工具。感谢收看，再会。